纸月色上，心别忘你心风霜。这次出海只怕是要半年时间才能回来，你真的打定主意要同我一起上船？嗯，绝不后悔。那好，今日正好是上元佳节，我去买个花灯送你。你去选个样式。老板，来碗豆花。还是白豆花吗？啊，我要玩那个。嗯，去吧。嗯，慢点啊。小心烫啊。谢谢啊。没事儿，走啦。诉说着惭愧，长夜又等碎，朝辞是如何以为。一场阵风吹落，一场阵雪茫茫，何曾知日所向，心别忘你心风霜，心无限微凉。冯先生，你干嘛呀你？是不是嫌我妆化给少了？你记仇了？疼死我了！你快跟我说对不起，快点！我说，胡闹！我？你是哪儿啊？喂！看那儿，真好看。五龙是吗？真漂亮，不错。来，恭喜二位，这盏灯啊是你们的了。谢谢。看，兔子灯，喜欢吗？那你拿着。走。诉说着惭愧，长夜又等。夏玲，你看那些二楼上面那些灯。一场阵风吹落，一场阵雪茫茫，何曾知月所向，心